手持长枪在屋子里东瞧西看，邱小姐一发现目标就马上开枪。哎，不过里头装的可不是子弹，是平常在吃的盐巴。原来这是网络很夯的盐巴散弹枪，号称是重重克星。锁定目标，即使是反应很快的苍蝇也难逃盐巴攻击，有的翅膀断了一半，还有的根本就一命呜呼。再来蟑螂也无所遁形，直接翻了180度，再多发射几次，阵亡是迟早的事情。盐巴机关枪能够制服昆虫，不过它威力到底如何呢？火苗、气球全都无从招架，只玩。但是，可能还是建议这应该比较属于大人的玩具吧。盐巴枪来自美国，号称除虫环保，又能增添生活乐趣。射程93公分，每次击发1公克的盐巴，装满后能射50次。虽然一把要交1800元，但是网络上依旧卖到缺货。只是毕竟是以枪为雏形，用途不当还是有一定的危险性。三立新闻林翔哲、许坤美台北采访报道。